文曲尽欢。1914年6月28日，在萨拉热窝视察的奥匈帝国皇储斐迪南大公夫妇被塞尔维亚青年加夫里·若普林西普枪杀。这次事件点燃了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导火索。一个月后，第一次世界大战爆发了。中国派遣14万劳工到欧洲参加一战。其实除了大批劳工外，为一战做出贡献和牺牲的还有很多华裔军人。比如奥军士兵有416809名登记注册参与一战，其中约400人有华裔背景。而在这里面最具传奇色彩的就是澳大利亚华裔士兵沈比利。沈比利被大家称作杀手 The Murderer，刺客 The Assassin， 他是一战中击中目标最多的狙击手，被誉为20世纪最出色的狙击手之一。1886年出生在澳大利亚昆士兰州乡下的沈比利是中英混血，爸爸是中国人，出生在上海。来到澳大利亚之前是个菜农，而妈妈来自英国，是个护士。小时候的沈比利生活在拓荒时期的澳大利亚，十几岁就辍学的他放牛放羊砍甘蔗，什么农活都会做。农活干完闲来无事，没啥娱乐专案咋办呢？打袋鼠吧。于是袋鼠猎手沈比利就此踏上了传奇狙击手之路。另外他还经常在步枪俱乐部里练习，是克莱蒙特和普罗瑟平步枪俱乐部成员。1914年战争爆发，28岁的沈比利加入了澳大利亚远征军第5轻骑兵团。当年他被派往埃及，第二年他就跟住第5轻骑兵团来到了加里波利。沈比利杀手和刺客的称号就是在加里波利赢得的。在加里波利战役中，不到4个月的时间里，沈比利至少狙杀了150人，这个数字是经过观察员证实的成果。后来澳军总司令威廉·伯德伍德将军在通报嘉奖的时候认定他的狙杀成果是201人。有人根据同时期的一些证据表示，在一战中他的狙杀人数已经接近了300人。他的观察员伊德里斯后来在回忆录里这样描述沈比利，他是个小个子，面板非常黑，留住乌黑的八字胡和山羊胡，是个独特的杀手。他是澳新军团最优秀的狙击手，在每个黎明前的黑暗中，沈比利都会找个地方躲起来。他会耐心地等待一个侦察员，然后等待一个敌军士兵出现在他的视野中。除了视力超群，他的耐心也超出常人。为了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他可以长时间保持瞄准的姿势，而且他对自己要求很严格。有一次伯德伍德将军亲自做他的观察员，在他击中一名敌军之后，他并没有开心得意，而是对将军说：我真为那个可怜的土耳其人难过，我从没想过要打他，我想打的是另一个，我觉得这个人不能计入资料。为了除掉沈比利这个难缠的对手，土耳其人打出了他们的王牌，奥斯曼禁卫军当时最牛的狙击手，可怕的阿卜杜尔。Abdul the Terrible， 因为被沈比利狙杀了太多人，土耳其士兵已经找到了沈比利和其他奥新军团士兵狙击的不同之处。每次确定人是被沈比利狙杀之后，他们才会汇报给阿卜杜尔，而阿卜杜尔通过分析被狙杀士兵的行动和伤口，找到了沈比利的狙击点。但他没想到是，几天之后，沈比利的观察员通过望远镜也发现了他。沈比利的观察员提醒沈比利发现了一个潜在目标。当沈比利瞄准目标的时候，发现阿卜杜尔也在向自己这个方向看。沈比利尽量在不暴露具体位置的前提下准备射击，但是阿卜杜尔还是发现了他，而且也果断开枪。最后还是沈比利抢先干掉了阿卜杜尔。不久之后，土耳其的炮兵向沈比利的方向开炮，他和观察员差点就没能活住逃离。沈比利的惊人战绩并没有改变战局的走向，加里波利战役以协约国的惨败收场。图源。
Abraham. BSHTTPS Creative Commons Ugly. 在一战结束12天后，沈比利离开了军队，回归平民生活的他开过农场，养过羊，但是没能可持续发展。后来做了淘金的矿工。1943年5月19日的清晨，沈比利躺在他租的廉价旅馆里。57岁的他被心脏衰竭带离了这个世界。资料来源：人民网 Australian War Memorial, Daily Telegraph, The National Archives of Australia 等。